在台湾的汽车市场，七人座的车款呢，比起五人座的选择来说的话，的确是少了蛮多的。但是对于有七座刚性需求的买家来说的话，不论是商业用途啦，或者是自用啊，家庭来使用的话，在市场上面有哪一些选项？有没有一些新同学加入这个战局呢？今天不论是一般品牌或者是豪华品牌，我们一并带大家来看一看。那首先就从这一款德意志的豪华移动旗舰来看看，是不是你的菜呢？是啊，小改款的 BMW X7 啊，是自大七以后啊第二台啊改采分离式头灯的设计啊。因为这个分离式头灯的车头呢，非常的具备有辨识度哦。那当然，我们可以看到这次小改款的 BMW X7 呢，总代理范德公司导入了两款车型，分别是 xDriver 的 40i 以及 M60i 的 xDriver 两款车型。那当然 ，M60i xDriver 也是国内 X7 车系里面的首度导入的 M 家族车型。这两款车型的售价分别是512万以及698万。而这辨识度非常高的分离式头灯设计呢，正是 BMW 旗舰车系全新的设计语汇啊。你可以发现，在这一台车长达到5.18米的 BMW X7 上面呢，在厚实的轮廓之下呢，依然可以展现呢这个动感的车身比例啊。我觉得车头设计带来了很大的一个优化的效果，因为你可以发觉这分离式的头灯呢，其实上半截是日行灯的部分，当然也包含了具备有心跳律动的 heartbeat 方向灯组。这真的是让你感觉到车子有生命一般的展现啊。而下方的这个头灯组就是有光型变化的智慧 LED 头灯啊，所以你可以发觉在上层以及下层两种不同的头灯设计。而中间呢，这个大尺寸面积就是 BMW 的视光水箱护罩，它可是会发光的。这在车头的部分是这一次小改款 BMW X7 里面非常大的一个重点。那为什么我可以说即便在5.18米的车长之下，在厚实的轮廓之中还可以呈现出相当程度的一个动感？在车身的部分，你可以看到 L 型的垂直侧边饰条，真的是让这台车充满了动感的线条以及奢华的氛围哦。因为它也配上了22寸的铝圈，那你可以发觉这一部 xDrive 40i 呢，外观呢也选用了 Pure Excellent 的套件哦，它是采用多种的镀铬以及缎面的铝质装饰来去做搭配。你会发觉在水箱护罩的外框是采用缎面的材料，而中间的直栅采用的是镀铬。这两者不同光泽的呈现就可以带给你不同的一个视觉享受。另外你可以看到在车侧的窗框以及车顶架的部分都采用的是缎面的铝质饰板。来到车尾的部分，你也会发觉熏黑 3D 立体图样的尾灯组啊，以及中央完整连成一气的光条，中间还有内砍式的镀铬材质饰条贯穿的整体的尾灯组，哦，真的是又兼具运动又兼具奢华，这一点我觉得在 BMW 的设计上是做得相当的不错。当然，首次导入国内的 M60i xDriver X7 车型呢，会有非常好的一个动力。不过，我认为啊 ，xDriver 40i 还是比较符合大多数人的需求。它配置的是一具3.0的直列六缸涡轮增压汽油引擎哦。而这次引擎本体、冷却以及燃油供应系统等等都经过了强化，所以在动力的部分呢，提升了48匹啊。它的最大动力呢，来到了381匹马力以及53公斤米的最大扭力。引擎本体、冷却以及燃油供应系统通通经过了强化，所以它的动力也提升了48匹，来到了381匹的最大马力以及53公斤米的最大扭力。当然，改采用 ISG 的48伏轻油电系统呢，则再可以额外增加12匹的马力以及20.4公斤米的扭力。那么要忠实传递这一份动力呢，就用上的是 Steptronic 的运动化8速的手自排变速箱，而且透过现传的排档系统，采用的是水晶切割的排档控制器，质感相当的好。0到100的加速，仅需要5.8秒就能够驱动这庞然大物。而这样子的一个5+2的车型呢，我想对于家庭的需求是最主要的一个诉求，所以在操控以及行动性上面都具
备有非常好的表现，因为呢，这部车呢配置的是电子悬吊系统，尤其是这一套 Exclusive Pro 的主动调节悬吊系统，包含了主动式的电子防倾杆，所以像我们在这样的一个山路上面行驶呢，即便带一点点车速来去过弯呢，其实你会发觉，哇，这台车感觉重心很高，但是事实上在转弯的时候，你会发觉它不会有太多的侧倾感受哦。强的防倾杆带给你的就是直路上面的左右晃动感，而电子式的主动防倾杆的好处就是在于直线的时候可以拥有非常平稳的行驶感受，而在我们转弯的时候呢，又经过电子的调整，把防倾杆的这个作用力调到比较强的一个状态呢，让我们的车身拥有非常好的过弯能力。再配上呢，前后轴呢都有自动水平的一个气压式悬吊，所以不管是你在登山还是越野，都可以享有非常好的舒适乘坐体验。另外，前后轴自动水平气压悬吊，再结合整合式的主动转向系统，让你不管是在直线还是在山路，甚至在不平的崎岖路面上面，都会有非常好的驾驶舒适感受。当然，在小改款的 BMW X7 车上，你可以享受到最全方位的 BMW 智能科技啊。首先，你会发觉中央的控制萤幕是一体式的曲面设计啊，包含了前方 12.3 寸的数位仪表，可以提供非常多的资讯源。另外呢，在中央触控萤幕上面则是 14.9 寸哦，哇，相当大的尺寸。而这样子的一体式曲面萤幕呢，也结合的是最新世代的 iDrive 8.0 的多媒体整合系统。当然，我个人非常喜欢的是驾驶座前方非常大尺寸的 HUD 抬头显示器，因为这个抬头显示器呢，同时也结合了 AR 扩增实境的导航系统。讲到 BMW 的创新科技，你不得不提到 BMW 的手机数位钥匙，它也从 1.0 版升级到 2.0 版了。你可以把车钥匙设定在你的手机里面，你只要随身携带手机呢，你就可以把你的手机当成了免钥匙的系统。而这套免钥匙系统非常的智慧，如果今天你要把你的车子借给你的朋友使用，诶，这个时候你只需要透过手机呢发送你的数位钥匙到他的手机里面，他就可以跟你一样同样享用手机数位钥匙所带来的便利。而且呢，当他跟你借车的期间结束之后，你只需要取消这个功能，你的朋友就再也没有办法使用你的车子。而且这套系统可以同时授权五个亲朋好友来使用爱车。当然 BMW X7 是属于品牌内的顶级旗舰休旅车，所以在内装的铺陈上面也有着非常奢华的设计，包含了我们可以看到整个中控仪表台都采用的 SenseTech 的皮质包覆，另外 X7 专属的一个环舱气氛灯也有非常好的氛围呈现。尤其我个人非常喜欢的是这一套水晶中控套件，而这一套水晶中控套件呢，还包含了启动按钮、排档按钮以及 iDrive 旋钮。同时，这两个按钮是干什么？告诉各位观众朋友，这两个按钮是我们要调整冷气出风口的一个这个方向。你会发觉，哇 ，BMW X7 采用的也是隐藏式的冷气出风口。那当然呢，我们坐的这个座椅呢，也是 BMW Individual Merino 的真皮材质座椅啊。那么像今天天气非常的好，我们可以打开车顶的全景天窗来享受阳光洒入的氛围。我觉得最厉害的地方是 BMW 的 X7 的全景天窗竟然是前后都有，而且包含了第三排的座位都有全景天窗。没错， BMW X7 是拥有三排座椅的七人座车型，而在驾驶座的位置上面呢，你有非常完整全车座椅的控制权限。怎么说呢？当然，我可以透过我自己的驾驶座椅控制界面来去调整我的座椅前后左右，但是我可以选择另外一个按键，按下这个第二张座椅的按键，也就是说我现在可以控制我的驾驶座椅的按键来去控制副驾驶座椅的高低前后以及倾角的调整啊。
那么在第二排座椅的部分同样拥有电动调整的功能呢，但是在食物的使用上面，你会发觉虽然第二排呢可以独立的调整这个椅背的倾倒啦，椅座的前后啦，但是呢第三排的人要进出的时候却不是每个人都会用，这时候你就可以利用驾驶座门板上第二排座椅的控制按键呢，来让第三排的乘客方便进出了。而一般我们会说，你的车子有双区恒温已经很不错了，如果你再花点钱呢，你可以选到三区的恒温空调，也就是左前、右前以及第二排的位置。当然呢，现在很多高级车进步到了四区的恒温空调系统，当然是后座的左右也可以独立控制自己想要的温度以及风量。不过呢，在BMW X7 上面是拥有豪华型的五区恒温空调系统啊。在行李箱的部分，你可以看到采用的是电动上下对开尾门了，所以在取放行李的时候变得异常的轻松以及方便，同时也避免了这个行李箱尾门过大所带来的一个窘境了。同时你会发觉第三排座椅的椅背也有电动倾倒以及复原的功能，这时候代表了什么？这台车你可以把它当成五人座的车型使用，你也可以把它当成七人座的车型来使用。而在第二排座椅跟第三排座椅的空间变化之下呢，也让 BMW X7 的行李箱容积从326公升一路来到了2120公升，你可以自由选择以及变化。在全新的 BMW 大7上面，你会发觉啊，它的自动倒车辅助系统啊，从以往的50公尺啊进步到了200公尺的自动倒车辅助系统，也就是说今天当我不小心开入了一条小路之后呢，发觉没有办法掉头的死巷子，但是呢我的倒车技术又不是这么的好，我觉得我可能会倒不出去了，在200公尺之内呢，你都可以选择让车子自动驾驶的帮你倒出这条死巷子里面。这一点我觉得对于大车的驾驶人来说是非常非常贴心的一个配备啊。另外在全新的大7上面，你可以看到有所谓的记忆路径的停车辅助啊，它也是可以拥有十组停车位的记忆功能哦。那么这个记忆路径的停车辅助到底该怎么用？也就是说，当你提取新车回到家的那一刹那，车子开始辨识你家的车道、你家的车库、你的停车位。当这时候呢，你把这个记忆的路线呢设定完成之后呢，第二天你再回到家的时候呢，车子已经知道你到家了。这个时候你只需要享受 BMW 智慧科技所带来的便利，准备拿着你的包包下车回家吧。